Hello Hello 饭搭子们，今天一起去吃个正宗的大理沙坝鱼吧，在昆明金域国际这边哦。去过大理的人应该都知道，大理必吃的菜品一是酸辣鱼，二是乳扇，三是水性杨花。云南人到本地餐厅吃饭都是不需要菜单的，看菜点才是云南菜的最高境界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厨师今天买到了什么时令菜，就以此为灵感，结合食客的喜好来做菜。所谓的私房菜不就是这样吗？前面说的这三样当然都得点上了，鱼是真的好大一盘呀。正宗的大理沙坝鱼用的都是鲫鱼，水库里的野生鲫鱼肉质清甜细嫩，加上云南酸木瓜的酸味和剁椒的酸味，除了剁辣椒的辣，还有干辣椒的干香，吃起来一定要小心鱼刺哦。这时候就体现出一桌上谁是吃鱼王者，谁是青铜了。像我这种青铜，相比之下更喜欢吃里面的配菜，洋芋片和豆腐也是滋味十足。要说最会吃的，一定是用汤汁拌饭的人了。米饭杀手就是他呀，酸木瓜火腿汤也是强烈推荐的好菜。黑皮土鸡加上云南老火腿和酸木瓜鲍鱼一盅，酸香开胃，滋补养颜。油炸肥肠、油炸乳扇那都是下酒的好菜。乳扇在热油的加持之下膨出无数的气孔，撒上白糖，酥脆鲜香，真正可以让男女老少无人不爱。刁梅五花肉是肉食爱好者必选了，五花肉炖得恰到好处，软糯不烂，刁梅中和了五花肉的肥腻，比起东坡肉来又是另外一种风情，吃饱喝足非常满意。他们家最近好像有团购，如果你想吃大理菜了，就来这家呗。今天就说到这里喽，吃好喝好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